我的名字叫丽晶，大家更喜欢叫我阿庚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每年新年我都会有一项惊喜计划。阿庚阿庚，今年你会有惊喜吗？你会找到啊。你是不是太挑剔了？你要找怎样的？我相信我今年一定会成功。最重要的是事前的准备功夫，无论如何一定要不惜工本，不遗余力，不屈不挠，不计代价。一切的努力就要看今天的表现了。每年的元宵节是一年一度抛竿许愿的大日子。中，就是你了。今年我除了期许自己幸福，更希望能给身边的人抛出惊喜，带来快乐。今年金鼠年，我真心希望这份惊喜能够全年不断，生生不息。所以你知道了吧，为什么大家都叫我阿庚？